大家好，寒林水墨画343期又与您相见了，感谢您的收看，欢迎您对我关注、留言、点赞，寒林对您的支持在此表示衷心的感谢。今天的创意是停泊在河道上的船只，几笔墨块的呈现，几笔线条的穿插，画面的苍凉感悠然而生。我添加了3只小船，更显几分无人打扰的安宁气氛。要营造出野外的安宁画面，需要有情绪化的绘画语言来表现，笔墨、线条、色彩等非表情化的体现。那只有抽象对比搭配，形成一个视觉感应上感受到的情绪化的体现。我们在其他的设计上都能感受到，比如汽车的设计，虽然没有人类五官呈现出来的喜怒哀乐表情，但我们依然能通过汽车的外观设计得到一种感受，如动感十足的跑车，霸气十足的悍马，公子哥般的傲气凌人的宝马，及高贵不可一世的劳斯莱斯等。这就是一切抽象的符号构成的视觉语言给我们产生的感受。一切视觉语言都是相通的，只是我们对绘画的认识停留在非常窄小的范畴中，而当今的绘画表现中，许多所谓的抽象画没有体现出很好的对抽象语言或符号的基本理解与掌握，所以在表达上有些无厘头，给人的感觉没有切入点，达成不了共识的程度，只能产生费解。这不是外行与内行之分，而是根本没搞懂所谓抽象化的概念，所以抽象的一点路径都没有，自己理解的东西认为别人也能理解。好，今天就到这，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